Hello，萌啊，没想到我能在视频里跟你说话吧？妈，来到河南已经两个月了，你想我没？我挺想你的。嗨，妈妈，我是易阳啊。转眼间来部队已经两个月了。啊，两个多月没见了，我在部队过得很好。妈，你辛苦了，你最近身体还好吗？妈，最近家里过怎么样了？你和老爸还好吗？你总是问我，想不想家？我总说还好，其实心里面真的很想你们。还挺想你的。啊，有啥事儿也给我发消息，然后让我知道一下。妈，你昨天问我，你有没有想你们了？其实我很想，但是儿行千里母担忧，但是我只能默默藏在心里。妈，你辛苦了，在屋头按时吃药，照顾好自己。你在家里要多注意身体。你在家也不用经常想我，我在这边一切都过得很好。我这边都现在已经长胖了。勿念。妈，我想你也想家了，但我知道我在这边还得好好干，还得坚持。部队挺好了，你自己在家照顾好自己身体。您多注意身体，儿子爱你。你和爸爸也要注意点身体。妈，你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跟我爸在家要保重身体。祝你身体健康，平平安安。你要照顾好自己啊！你一年中途老粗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啊！这里。